由珠江电影制片有限公司、北京小马奔腾电影有限公司和北京博纳文化交流有限公司联合出品，集结华语影台喜剧明星达58位之多的刘镇伟最新癫狂爆笑剧作《月光宝盒》今日在上海举行首映发布会，刘导携主演郑中基、孙俪等来到现场。靠近一点，好，我们三位麻烦靠近一些，来，大家请抓紧时间。跟《大话西游》是没有故事性是没有关系的，完全是两个故事。这一个戏的风格为比较疯狂一点，比《大话西游》更疯狂。如果我要说是像，应该像《东成西就》多一点。所以特别是找这么多好的演员一起来演这个戏。哎，我怎么发现你什么都是借的？现在借东风，刚才又借剑，前面还忽悠你主公借荆州。你吃香蕉吗？你是对神仙有歧视啊？影片讲述了一个傻瓜拿着盒子从现代穿越回赤帝时代的故事。这部从《大话西游》中提取概念，重新进行故事整编的喜剧片，运用了穿越时空的概念。由朱茵饰演的紫霞仙子在片中再度出现，不过只是作为串场人物，戏份不多。片中玫瑰仙子孙俪帮助郑中基饰演的山贼清一色获得月光宝盒，在时空穿梭中演出一段疯狂的穿越故事。当问到现实生活中如果遇到这样主动追求自己的美女，是否也会咬定青山不动心时，郑中基笑言，如果发生自己当然甘之如饴。你在生活当中如果有这样一个主动的美女追着你跑的话，你也会这样拒绝吗？不会啊，这样很方便啊。毫不犹豫的回答。没有啦，如果现实生活一定不会有这个事情发生。你看我，你看我的长相，不是吧？对呀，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。不是吧？但是